我是年薪100万的上市公司高管，剖腹产出院第1天，婆婆赶走我2万1个月请来的月嫂。2万1个月的月嫂太贵了，不就是照顾人吗？我也会，你赶紧给我滚！可没想到，转头她就在我床边贴了收款码，设计了几10条收款项目。你都能花2万块请月嫂，我收点费也是应该的吧？这是价目表，想要什么先扫码付款再叫我。1碗白粥50，换尿布10块，哄睡孩子50。外姓人看孩子需按次支付血脉维护费，而我的老公一心只向着他妈。林志威，我妈她不就是找你收了点钱吗？反正你请月嫂也要花钱，给我妈不也是一样吗？可他们似乎都忘了，婆婆每月15万的天价医药费全是我出的。既然你们不把我当家人，那这钱你们自己去付吧。喂，肿瘤医院吗？我要停掉王桂芬女士每个月15万的靶向药。白粥50，赶紧扫码付款。想喝自己端，想要我喂的话，服务费另加100。陈建宇，怎么了？就看着你妈欺负我吗？我妈怎么欺负你？月嫂1个月2万你都愿意请，却连几10块钱都不愿意给我妈，她就活该给你当免费保姆吗？可你妈是您爹的亲奶奶啊！亲奶奶怎么了？亲奶奶就活该给你当免费保姆，让你情感勒索吗？就是，我这叫拒绝被儿媳白嫖，打造付费式婆媳关系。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收拾扫地也是需要付费的，200一次。妈，志伟，妈买了明天的车票，过去看你和外孙女。亲家母想来看我孙女可以，但外姓人看孩子要交血脉维护费，一次200，抱一下加100。什么费？没事儿，妈，婆婆就是刚看了个段子，跟你开玩笑呢。你年纪大了，身体不好，就别来回折腾了。等依依满月，我带她回去看您。你明知道我妈有高血压，不能情绪激动，你还气她，你到底安的什么心？林志威，你怎么跟我妈说话呢？她是你长辈，真是没家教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再说，你妈的死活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只是实话实说而已。既然我妈的死活跟你无关，那你的死活也与我无关了。喂，肿瘤医院吗？我要停掉王桂芬女士每个月15万的靶向药。林女士，您确定吗？王桂芬女士的靶向药3天后就要续费了，她乳腺癌晚期，如果停药，不但会面临巨大的痛苦，还会有生命危险。我确定，我倒要看看3天后你们拿什么去交15万的医药费。1年前，我的婆婆王桂芬确诊乳腺癌晚期，进口靶向药1个月费用高达15万。新婚不久的丈夫跪在地上求我救她。老婆，求求你救救我妈吧！她一个人把我跟我弟拉扯大，一天好日子都没过过，不能就这么走了呀！老公，我们是夫妻，是一家人。你妈就是我妈，我当然会救她。谢谢你，老婆，我发誓，我一定会一辈子对你好的。1年时间，180万。我本以为金钱的付出可以让这个家的亲情更加牢固，没想到却换来了这些。既然你们不把我当亲人，那我的钱你们1分都别想花了。依依别哭了，是饿了吗？妈妈给你喂奶。难道是尿了？别哭了，吵得人头疼。林志伟，你到底会不会带孩子啊？依依也是你孙女儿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切，要孙女有什么用？陈建宇，我买了那么多纸尿裤呢，你放哪儿去了？啊，纸尿裤啊，那个……行了，纸尿裤都被我退了。什么？你们年轻人就是不会过日子。纸尿裤多贵呀！我把2个儿子拉扯大，从来没用过这东西。尿布多好，又实用又省钱。赶紧去超市给我买几箱纸尿裤。你给我站住，不准去！林志威，不会换尿布的话求我啊，10块钱一次，童叟不谦。
陈监狱，你去不去？老婆，妈说的也有道理，咱家本就花销大，你每个月化妆品、衣服、首饰、应酬都得花好几千，我一个人赚钱也不容易。你一个人赚钱，就你那8000块的工资吗？林志威，你一个女人，凭什么看不起我儿子？凭我是年薪100万的公司高管，你问问你儿子，他那8000块的月薪我用过1分吗？你那尿布到底换不换？换！陈建宇，原来你的承诺保质期只有1年，那就别怪我不留情面了。等等，你这尿布是用什么做的？就你那件旧衣服啊！你知不知道，我那件衣服价值2万多，全买纸尿裤，塞满这整套房子都不止。这就是你们口口声声说的省钱？那咋了？一个女人整天打扮的花枝招展的在外面浪，还不知道在干嘛呢。我那是在工作。换好了。等等，这尿布你就扔地上吗？哎呀，那10块钱只是换尿布的钱，洗尿布那是另外的价钱。你多少？500一次。妈，哎呦，是我家老二来了。妈，我夹点菜给志威送去。站住！他刚生完孩子，哪能吃这么油腻的东西？我给他煮了白粥。就是呀，哥，你才是这一家之主，给嫂子送饭算什么？这建国难得来一趟，你们兄弟俩好好聊聊。妈去给他送饭。喏，你的饭记得转账50。你们住着我的房子，花着我的钱，自己吃大餐，却只给我喝白粥。既然你们不把我当家人，那我就不要这个家了。李姐，麻烦你明天早上来我家一趟，我要住进你们的月子中心去。志威，我弟最近做生意亏了点钱，你能不能帮他周转一下？就5万块钱，对你来说不算什么，就借给我弟周转一下吧。志威，你是不是还在生我妈的气？她就那脾气，你身为晚辈，让她不行吗？滚！林志威，我妈她不就是找你收了点钱吗？反正你请月嫂也要花钱，给我妈不也是一样吗？哼，陈建宇，你觉得这是钱的事情吗？难道不是吗？你不就是觉得我妈是你婆婆，照顾你天经地义吗？你能2万一个月请月嫂，却连几十块钱都不给我妈，你分明就是看不起她。这是月子中心给我定的护理计划。陈建宇，你摸着良心说，你妈她配拿这个钱吗？还有，你妈明知我妈有高血压，还说那种话气她，她到底安的什么心？微微，我妈她只是心直口快，没有什么坏心思，肯定不是故意气岳母的，你就让她好吗？我弟这5万块钱真的有急用，你先拿出来好不好？就当是我借的。再说一遍，我不借。依依睡着了，我不想跟你吵。你给我出去，把门关上。哥，怎么样了？嫂子愿不愿意借我钱？那个小贱人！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把他的钱弄出来。谁呀？哎，你来干什么？快走，快走！妈，谁呀？就昨天那个被我赶走的月嫂，我都让你滚了，还来干什么？夫人您好，是林小姐让我来的。她有我照顾了，快滚，快滚！住手！她有我照顾了，快滚，快滚！住手！
李姐，你过来。林小姐，你的伤口流血了，我来帮你处理一下。林之薇，你什么意思？嫌弃我照顾的不好是吧？知薇，我妈都大老远亲自过来照顾你了，你还把月嫂请回来干嘛？这不是在打我妈的脸吗？夫人，林小姐手术伤口流血了，你都没发现，这叫好好照顾产妇吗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很危险的？我家的事儿轮得到你一个底层保姆去管吗？再不管我就报警了，说你入室盗窃，让警察把你抓起来。你这老太太怎么不讲道理？你们是不是忘了，这套房子是我的婚前财产？你们猜，警察来了是赶我走，还是赶你们走？林志伟，嫁到我们陈家就是我们陈家的人。有你这样当儿媳妇的吗？还想把婆婆赶走？你良心喂狗吃了啊！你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妈，你冷静点，别气坏了身子。妈，怎么了？还不是你嫂子翅膀硬了，想把我们都赶走。什么？他反了天还？这是我们老陈家。林志伟，你给我出来！林志伟，你给我出来！别躲在里面不出声，我知道你在家。好了，建国，你别冲动，让我来。哥，你也太没用了吧，连自己老婆都管不好，还让他欺负到咱妈头上。建国，事情不是你想象的，你先坐会儿，我来解决。志威，你开门，我们聊聊好吗？志薇，你别耍大小姐脾气了，开门啊！李姐，辛苦你帮我收拾东西，我今天就要离开这个家，搬到你们的月子中心去。好的，林小姐，不过你还是先躺下吧，我学过紧急护理，帮你止一下血。谢谢你，李姐。妈，建国，时间到了，我得去上班了。志威刚生完孩子，心情不好，你们别太刺激他。哥，要我说，你就是太惯着他了。一个女人还敢骑到我们老陈家头上去了？就是，连个女人都管不住，你说你有什么用？陈先生，您母亲王桂芬女士的靶向药费需在2天内补缴。行了行了，我知道，到时候会缴费的。怎么了？谁的电话？医院电话，来催缴妈的药费。妈的药费不一直是嫂子在交吗？是啊，以前都没催过，莫名其妙。走了。站住！你们干啥去？站住！你们干啥去？让你站住，你耳朵聋吗？这是我的房子，我想去哪儿你管得着吗？让开！你手里的孩子可是我们老陈家的孙女，我当然管得着。你敢动我女儿，我跟你没完！我只是心疼孙女，我不放心让外人照顾她。老夫人请放心，我们月子中心都是专业的，肯定比你照顾得好。你怎么说话呢？我这么多年养大2个儿子都白养了吗？妈，让他们走吧。你说什么？我说让他们走。干嘛让他们走啊？我还想找他弄点钱给你还债呢。妈，你找他要能要多少？现在他们走了，那屋里的东西不是任我们随便拿。对呀，林之威有一大堆首饰，随便卖几个，不但够给你还债，还能给你娶老婆用。林小姐，你的伤口已经有些开线化脓了，我们月子中心做不了手术，必须马上去医院，不然会有感染风险。林小姐，你家人怎么这样，连产妇都照顾不好？那就去医院吧。不过去医院做手术需要家属签字，林小姐，你需要通知家属。家属吗？我该通知谁？没想到结婚3年，我连一个手术签字的人都找不到。妈，微微，你现在在家吗？妈刚下火车，准备去看你。妈，我不是让你别来吗？这么远的路，你肯定是挤了一夜的火车吧？昨天听到亲家母那么说话，我怎么能放心的下呀？微微，你没被欺负吧？妈，我没事儿，我等下要去医院，你直接过来吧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
怎么又要进医院啊？不会是出什么事了吧？微微，你吓死妈妈了，还好送来的及时。医生说你剖腹产的刀口都快感染了。妈，我这不是没事吗？他们老陈家真是畜生，居然这么对你一个产妇。微微，你想怎么做，妈都支持你，一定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妈，你放心，我都已经安排好了。林小姐，这是我们的营养师团队根据医嘱为你定制的月子餐，你赶紧起来吃吧。还有一点，陈建宇，你准备好迎接我给你的礼物了吗？妈，志威，我回来了，怎么都不在？怎么乱成这样？微微也不在。妈，你在哪儿啊？我带你弟出来逛逛，冰箱里有剩菜，你随便吃点吧。那之约呢？他怎么也不在家？他自己跟着月嫂跑了。行了，我还有事儿，先挂了。跟月嫂跑了？谁呀？陈建宇。你要是想好了就去做，以后有妈和伊儿陪着你。谢谢妈，妈妈最好了。我和陈建宇相识于大学时期，他虽然出身农村，但刻苦努力，年年成绩第一。那时我恣意张扬，从大2就开始做生意，赚了些钱，也得罪了一些人。他救了我，我也以为他会是我一生的归宿，可后来他却一次又一次的伤害我。从现在开始，我林之薇要做回自己，独自美丽。妈，我们来拍个合照。妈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志威为什么要走啊？我哪知道他发什么神经？建国，你先去沙发上玩会儿，妈给你们做大餐。建国，你哪来的钱买最新款？建国，你哪来的钱买最新款？你不会又去借网贷了吧？哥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不就是他，我买得起。就是，你弟从小就脑子活，知道怎么弄钱，不像你，除了读书什么都不会，老实巴交的，怪不得连个老婆都管不住。他昨天还在找我借钱还债，今天就买，到底哪来的钱呢？不会是……喂，陈先生，您母亲王桂芬女士的靶向药费明天一定要缴齐，不然……我都说了，我们一定会交，你催什么催啊？再催我投诉你了啊！什么人啊这是？文文，怎么了？有位陈先生，他母亲的靶向药费被停了，我好心打电话提醒他补缴，他却要投诉我。这算啥？护士做久了，什么离谱的人都能见到。这人估计是嫌药费太贵，不想治了吧？不孝子。来，慢慢走，不准偷看啊！志伟，什么事儿这么神秘啊？当当当当，看，这里以后就是我们的家。这里是我们的了。我已经把这套房子买下了，这就是我们的婚房啦。婚房？怎么，你不想跟我结婚啊？没有，想，当然想。那你把戒指给我戴上。这些本来都是我该为你准备的。哪有什么应该不应该的，谁赚钱多谁就多付出一点嘛。伸出手来，我给你戴戒指。建宇，出来吃饭了。来了。林小姐，你恢复得很好，今天就可以出院了。太好了，谢谢医生。林小姐，我现在去安排车接您去我们月子中心，辛苦了。听说你要出院，依依也很高兴呢。就是可惜了，依依刚出生没多久，就没有爸爸陪在身边。依依有妈妈外婆就够了，那种不负责任的爸爸不要也罢。对了，微微，你婆婆那每个月15万的医药费，你没给交了吧？放心吧，妈，我已经把她的药费给停了。今天就到续费的日子，我看他们怎么拿出这15万。妈，
我这车坐舒服吧？咱家自己的车，当然比那些网约车舒服多了。没想到林之威的首饰能卖20多万，哥也真是的，结婚这么多年，居然连辆车都没弄到手。他呀，就是读书读傻了，哪有你脑子灵活？以后啊，妈就要靠你过上好日子了。那必须的，走，进去拿药去。你好，我们来取药。对不起，您的药费已经停了，本月并未续费，无法取药。什么？药费停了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嫂子可是每月都定期缴费的。对呀，小姑娘，我儿媳妇每个月都缴费的，这可是我的救命药，你不会看错了吧？阿姨，我真的没有看错，根据记录，您的药费在3天前就被取消了。肯定是林之威那个贱人取消了我的药费，他是想要我死啊！妈！医生！医生！快来人啊！妈，你怎么样了？病人本就癌症晚期，全靠进口靶向药维持，现在擅自停药又情绪激动，导致病情进一步加重。那怎么办啊，医生？癌症本就是绝症，我们也没有太好的办法。但只要不停药，安心静养，再多活5年没问题。谢谢医生。林之威那个贱人居然敢停我的药，他是想要我的命啊！看起来好像是儿媳妇停了婆婆的医药费，差点害死婆婆。这儿媳妇也太不孝了，必须抓起来判刑。妈，你先坐会儿，我打电话让嫂子来给你缴费。微微，这电话别接了，我们走吧。要接，不接怎么能享受他们的痛苦呢？林之威，你什么意思？为什么停掉我妈的药费？我自己的钱，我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你管得着吗？你个毒妇！林之威，你给我站住！林之威在哪儿呢？我好像看错了。妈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林之威的首饰都被我们卖完了。继续给他打电话，我就不信他真敢停我的药。还是陈建国吗？他们一家不会闹事吧？不怕，让他们尽管来闹。我的报复才刚刚开始，你们准备好接招了吗？林总你好，有什么吩咐？给我联系最好的离婚律师，我要离婚。是，稍后我把律师资料发给您。微微，你真的想好离婚了吗？从他妈给我床头贴收款码的那一刻起，我们就不是一家人。妈，从此以后，我只有你和依依2个亲人了。妈永远站在你这边。林之威那个贱人，居然把我拉黑了！儿子，那怎么办啊？他不会真敢停了我的药吧？他敢！我打电话给我哥。哥，你快来看看吧，嫂子把妈的药费给停了。什么？陈建宇，你还想不想干了？这么简单的错误都能犯？对不起，王经理，是我不小心把小数点填错了，我现在就改。还改个屁改！项目已经搞砸了，腾云集团林总已经明确拒绝合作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还能怎么办？扣除你全年奖金。要是再犯，就给我滚蛋！哼！陈哥平时挺细心的啊，怎么能犯这么低级的错误？老陈最近状态不好，你们都少说2句吧。哥，你快来看看吧，嫂子把妈的药费给停了。什么？你们在哪儿？我现在就过去。我们在医院，妈刚才都被气吐血了。医生说，要是停药，妈很可能有生命危险。
我现在马上过去。陈哥，你干嘛去啊？我妈出事了，我得去趟医院，你帮我跟王经理请个假。可是王经理那人脾气你知道，你刚犯了错误，这会儿请假，恐怕……没办法，我妈的事情最重要，拜托了，我先走了。妈，建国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建宇啊，林志威那个毒妇，他想害死我，他把我的药费停了，我没有药吃了。妈，你先别急，我问问到底是什么情况。你们医院怎么回事？我妈药费被停了，为什么不提前打电话通知我？这位先生，我打过电话了，而且不止一次，是你自己没有当回事儿。胡说！那是我妈的救命药，我怎么可能不当回事儿？你们今天必须给我一个交代，否则我要投诉你们。我真的打过了，不信你看，我这里有通讯记录。看什么看？我儿子那么孝顺，怎么可能不当回事？我看都是你们医院的错，必须赔钱。没错，就是你们差点害死我妈。今天要是不赔钱，我们就不走了。医院这错误也太离谱了，那可是一条人命啊！就是，平时乱收费也就算了，怎么能耽误别人治疗呢？都给我安静！医院里面吵吵闹闹像什么样子？怎么了？护士长，这位女士的药费被停了，他们怪我没有提前通知，可我明明打过电话了。这位领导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妈的医药费被停了，我们都不知道，你一定要好好惩罚她。先生，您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我先了解一下情况，如果您说的话属实，我们一定会处罚失职人员。你有通话记录和录音吗？有的。陈先生，你母亲王桂芬女士的靶向药费，明天一定要缴齐，不然……我都说了，我们一定会交，你催什么催啊？再催我投诉你了。这时候，原来人家护士通知过了啊，连自己老妈的药费都不交，还在这装孝子呢！我呸！先生，你们都听到了，我们护士的工作没有任何问题，也尽到了提醒义务，所以请尽快离开，不要影响后面患者就医。哥，你怎么回事？那可是妈的医药费啊！陈建宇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要跟林之威那个贱人联手害死我吗？妈，我没有，我也没想到知威会突然停掉您的药费，你能不能帮我查查我妈的药费是哪天停的吗？3天前就停了，而且我当天就给您打过电话提醒了。3天前，那不是知威剖腹产出院的日子吗？哥，你说话呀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我打个电话问问知威。林总，这里是海城胜率最高的3位离婚律师的资料，您看看。顾晨宇，顾律师是其中最年轻的，去年刚从国外回来，虽然打过的案子比较少，但胜诉率100%，非常厉害，就是很难约。我刚才跟他的助理通电话，说他现在同时接了3个案子，不一定有时间。喂，志威，你现在在哪儿？你怎么把妈的药费给停了？我在月子中心，你过来吧。薇薇，你让陈建宇来这儿干什么？离婚嘛，总得让他知道。如果他愿意好聚好散，我可能还分点钱给他。但他要是敢胡搅蛮缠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林总，你想选哪位律师来帮您打离婚官司？就他吧，老同学，用着放心。原来您跟顾律师是同学啊，那就好办了，我还担心约不到他呢。下面公布上学期成绩，第1名林之威682分，第2名顾晨宇680分。我一定会超过你的。尽管放马过来。林之威，林之威，清北这2所大学，你想报哪一所？我都不想报。我喜欢做生意赚钱的感觉，
南方经济好，所以我想去南方的学校。多年不见，你也算是实现了自己的理想。去打电话约他吧，他会来的。是。知薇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为什么突然把妈的医药费停了？发生了什么？你自己不清楚吗？我清楚什么呀？知薇，你不会因为妈在你床上贴个收款码就一直生气到今天吧？我不该生气吗？我妈只是网上的毒鸡汤看多了，她没有恶意的。乖，快跟我去医院把妈的医药费补上。放开薇薇！妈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一直都在，只是你的心思全在你自己的家人身上，没把我跟薇薇这两个外人放在心上而已。妈，知薇是我老婆，你是我丈母娘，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怎么会是外人呢？你快劝劝薇薇，让她把我妈的医药费交上。哼，我为什么要帮一个差点害死我女儿的人交医药费？妈，你在说什么呢？谁差点害死薇薇了？陈建宇，你知道我到海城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吗？什么？是给薇薇签字做手术。做手术？为什么？你还有脸问为什么？薇薇剖腹产的刀口流血化脓，你都不知道，你配当她老公吗？你配当她孩子的父亲吗？我把薇薇交给你，你就是这么照顾她的吗？妈，你别激动。陈建宇，如果你是来气我妈的，那就赶紧走吧，这里不欢迎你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知薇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知道你出事了。陈先生，我去林小姐家里接她的时候就已经说过她刀口流血了，你当时也在场，怎么能说不知道呢？林小姐手术伤口流血了，你都没发现，这叫好好照顾产妇吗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很危险的？知薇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疏忽大意，没有注意到你的情况。你想怎么惩罚我都行，但我妈的病耽误不起啊！你赶紧跟我去医院把医药费交了吧，我保证我会一辈子对你好的。陈建宇，你还记得1年前你妈病重时，你跟我说过的话吗？老婆，求求你救救我妈吧！她一个人把我跟我弟拉扯大，一天好日子都没过过，不能就这么走了啊！老公，我们是夫妻，是一家人，你妈就是我妈，我当然会救她。谢谢你，老婆，我发誓，我一定会一辈子对你好的。想起来了是吧？当时你也说过同样的话，可后来呢？陈建宇，你也是个高材生，应该明白一个已经失信的人，他的承诺一文不值。知薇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你原谅我这一回吧，不然我妈就真的没救了。陈建宇，同样的招数，再来第2遍就没用了。知薇，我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。你要还生气，你就打我，你打我好不好？你打我好不好？放手！放手！放手！知薇，我们是夫妻啊，我妈也是你婆婆，你真要见死不救的话，对你的影响也不好，对不对？确实影响不好。对，影响很不好，所以我们去把医药费交了，好不好？医药费是不可能交的，但还有一个办法可以避免这次负面影响。什么办法？很简单，离婚。离婚后，你们一家就跟我没有任何关系了。离婚？不能离婚！李知薇，当初明明是你追的我，是你向我求的婚，你那么爱我，怎么可能舍得离婚？你一定是骗我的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是我追的你，是我向你求的婚，我是爱过你，可那又怎样？现在我不爱你。不，我不信，你怎么可能不爱我？我不能离婚，你不要骗我了，好不好？林小姐没有骗你，她确实要跟你离婚。我叫顾晨宇，是林之薇小姐的离婚律师。陈先生，认识一下。
陈先生，离婚律师林志威，你来真的？怎么？你觉得我会跟你开玩笑？就为了那么点小事，你就要停了我妈的医药费，还要跟我离婚？害得我伤口感染，需要重新做手术，你觉得是小事？明知我妈有高血压，还要说那种话气她，你觉得是小事？而你弟只是欠了5万块钱，你就张口找我要。陈建宇，在你心中，你弟和你妈都比我重要的多，对吗？不是这样的，志威，你听我解释，我真不是故意不管你的，我只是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那是因为你没有把林小姐放在心里。陈先生，心长偏了，做的事儿就都是偏的，你解释不了。有你什么事儿？志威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让我妈我弟都给你道歉，你把这个离婚律师赶走，我们不要离婚好不好？道歉有用的话，还要律师做什么？陈建宇，我要是你就不会把时间浪费在这儿，而是去想办法筹钱，给你妈那15万的医药费交上。真的回不去了吧？回不去了。自从你妈把收款码贴在我床边，自从你看着我摔倒在地上却无动于衷，自从我让你去买纸尿裤而你不去的时候，你给我站住，不准去！你就应该能想到，我们的婚姻到头了。离婚？为什么会这样？明明当年是你追的我，明明你那么爱我。陈先生，这是离婚协议，签了它，为自己，也为知薇，保留最后一丝体面。对了，陈建宇，给你3天时间，从我的房子里搬出去，那是我的婚前财产，跟你全家没有任何关系。3天后我会去收房。林志威，你真的要赶尽杀绝吗？这都是你们自找的。我1年花了180万给你妈治病，都换不来她的真心相待，我留在那儿还有什么意义？另外，我家里还有一些贵重物品，收房的时候我会一一清点。如果有任何损失，我们就警局见。林志威，你什么意思？难道我还能偷你东西不成？你可能不会，但你弟和你妈就不一定了。你顾大律师，好久不见。林总，好久不见。没想到多年后重逢，居然是为了给你打离婚官司。怎么，顾大律师不愿意？当然愿意，毕竟有钱谁不愿意赚？那就好。我们来聊聊案情吧。根据我的经验，陈家那边不会善罢甘休的，你一定要做好准备，保护好自己。放心吧，不管他们有什么招式，我都不怕。哥，林志威那贱人把妈的医药费交上了吗？好啊，那个贱人果然是想害死我！儿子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去告他呀！他不孝顺我，我们就去告官，告到他坐牢为止。没错，去告他。这天底下哪有儿媳妇不孝顺婆婆的道理？妈，建国，现在社会是讲法律的，没有哪条法律规定儿媳必须拿出上百万给婆婆治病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建国，你先把你的新手机卖了吧。那不行，手机可是我的脸面。我们再找亲戚朋友凑一凑，先把妈这个月的医药费交了。建国还要娶媳妇呢，这手机拿出去相亲都有面子。建宇，你可是我们村里第一个名牌大学生，当初跟你进城的时候，所有人都夸我生了个好儿子。你现在让我去跟亲戚们借钱，那不是把我这张老脸往地上扔吗？那你们说怎么办？我月薪就8000多，上哪儿去给你凑15万的医药费？那我不管，我生你养你，供你上大学，你必须得给我治病。对呀，哥，你可不能不管妈呀。林志威那么有钱，你再想办法弄点回来呗。他有钱是他的事儿，他不给我有什么办法？总不能去偷去抢吧？那是犯法的。什么偷啊抢啊，犯法啥的，你少吓唬我。他林志威嫁进我们陈家，就是我们陈家的人，他的东西也都是我们陈家的东西。我想到了。妈，哥，
我们去把这套房子卖了，不就能给妈治病了吗？对呀，不行，这套房子是知薇的婚前个人财产，房产证写的是她一个人的名字，我们卖不掉。这也不行，那儿也不行，我辛辛苦苦供出你一个大学生有什么用？哥，不是我说，你也太没用了。看看老家里，谁不是把自家老娘们管得服服帖帖的？就你不光管不住嫂子，还反过来被她拿捏。那我能怎么办？钱和房子都在他林志威手上，他是活生生的人，不是任你们拿捏的东西。他都要跟我离婚了，我还能怎么办？什么？真的是离婚协议？怎么会这样？这伤风败俗啊！她一个带着孩子的女人，怎么敢离婚的？就不怕别人戳脊梁骨吗？他不但要离婚，还要把我们从这套房子赶出去。说，现在该怎么办？反正我是没办法的。什么？他真是反了天妈，了！妈，快把妈抬下去！你先看着妈，我来打车。不用，我有车。建国，你这车是哪儿来的？哥，你就别管了，反正是全款买的，没有贷款。真的假的？你哪儿来这么多钱？你该不会……喂，王经理。陈建宇，你还想不想干了？不想干了就给我滚蛋！对不起，我家里实在有急事，我妈她……行了，别狡辩了，明天来办离职。王经理，你……哥，怎么了？我被公司开除了。什么？开除？怎么了？妈，哥他没怎么。那啥，妈你怎么样？妈感觉浑身都疼。建宇，妈是不是要死了？妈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救你的。妈就知道我的儿子最有出息了，是名牌大学生，一定有办法救妈的，对吗？陈先生，您母亲停药2天，情况非常危急，必须马上把药续上，否则会有生命危险。建宇，拜托你了。我会及时缴费的。妈，我就说吧，哥在城里工作这么多年，肯定有办法。你哥就是性子太软了，必须得狠狠逼他，他才能想办法弄钱。说的对，不过过2天林志威那贱人就要来收房子了，我们怎么办？放心，我有办法对付他。你好，要办理什么业务？我来缴费。是你啊？是给你母亲的靶向药续费吗？昨天的事儿，对不起了。没事儿，我现在给你办手续。林小姐，你这几天恢复得很好，每天可以进行适度走动，有助于产后身体恢复。谢谢医生。林小姐，我有朋友在医院工作，听说你婆婆前2天发病住院了，要不是你老公不知道从哪儿弄了15万交了医药费，可能就挺不过去了。他们已经不是我的老公和婆婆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陈建宇不是想当孝子吗？就看这15万他能交几个月。志威，我已经准备好所有材料，你现在随时可以离婚，并且收回你的房子。那就一件件来吧。走，我们先去收回房子，把那趴在我身上吸血的一家人赶走。
就怕那家人没这么容易善罢甘休。阿姨不用担心，不管他们有什么招数，只要我们法律在手，他们再胡搅蛮缠也没有用。那就辛苦小顾律师了。来，都坐。二妹，你家建宇现在发达了啊！这么大的房子，值好几百万吧？对呀，嫂子，这装修，这面积，建宇你行啊！哎呦啊！大家都是亲戚，不瞒各位说，我们家最近遭难了。二妹，你这说的啥话呀？你家建宇这么有出息，怎么能遭难呢？大姐啊，你是不知道，这一切都怪我那恶毒的儿媳妇，她不但要把我们赶出去，还想害死我呀！你说摊上这么个恶毒儿媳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哎呀，这还得了啊！反了天了他！简直欺人太甚！我们今天就在这儿，我看他怎么把你们赶出去。大姐、二嫂，你们千万别冲动，我儿媳妇是城里人，在城里有势力，不是我们能对付的。我就寻思着把你们喊来帮我搬家。嫂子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既然我们来了，就是帮你撑腰的。林之薇那姑娘我见过，我就不信她敢当着我们这么多长辈的面把你们赶出家门。就是儿媳把婆婆赶出家门，这还有没有天理了？哟，这么多人，大家伙都在呢。原来这就是你们的手段啊！这么多人，怎么是想给我来个3堂会诊吗？林之薇，他们陈家也没亏待你吧？3年前你嫁过来的时候，那婚礼办的也是风风光光的，你怎么能把婆婆赶出家门呢？就是，亏我当时还给你包了个大红包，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志薇啊，这么多年你婆婆一个人把2个儿子养大也不容易，这林老还要被你赶出家门，这说出去你让他脸往哪儿搁啊？对呀，要是有什么误会，咱说开就好了，都是一家人，没必要闹成这样。大姨、二婶、小姑，你们不了解情况，我不怪你们。但这房子，我今天必须收回，他们也必须搬出去。真是欺人太甚！我活这么大，还没见过哪个儿媳妇敢这么跟婆婆说话。好了，有什么话咱们好好说。志薇啊，你刚生完孩子，婆婆就来照顾你，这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何至于把人一家都赶出去呢？小姑，我知道你是好心，但你知道他是怎么照顾我的吗？怎么照顾的？他在我床头贴了个收款码，明码标价，1碗白粥50，换尿布10块，就连我妈来看孩子都要给钱。1碗白粥50，换尿布10块，哄睡孩子50，血脉维护费200。嫂子，你这是干嘛啊？我看看，还真是。二妹，这都是你设计的收款项目？收款？怎么了？他林志伟花2万请了个月嫂，2万啊！你说照顾人谁不会？我含辛茹苦养大2个孩子，不比那什么狗屁月嫂会照顾人吗？我就收这点钱，难道很过分吗？花2万请月嫂？对，这是这人，我把他赶走。那林志威还跟我怄气，离家出走，搬进了那什么月子中心，听说1个月还要再加好几万。你们说说，哪有这么败家的儿媳妇？志薇，你婆婆说的这些都是真的吗？没错，都是真的。志薇，如果是这样，那婶子不得不说一句，你是有点太不懂事儿了。1个月好几万，干什么不好，非要给外人啊？哼，我看她就是大小姐脾气，一点都不像个会过日子的人。大姨、二婶、小姑，你们说的都有道理。如果婆婆能把我照顾得很好，我给她钱也是应该的。可是，她做到了吗？志薇，你什么意思？我记得嫂子平时照顾人挺细心的。
他对其他人细心，对我可不一定。你们可以看看，我出院回家后的第2天，就伤口感染，需要再次手术。确实出院第2天又回医院做手术了。嫂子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哪知道他这么娇气呀？我平时都是这么照顾人的。你确定吗？那有什么不能确定的？陈夫人，我当时来接林小姐的时候，她伤口流血感染了，你都没发现。你平时都是这么照顾别人的吗？你闭嘴！这是我们的家事儿，跟你一个外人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关系，他的所有话将来在法庭上都有可能成为证据。法庭？林之薇，你难道还想婆婆告上法庭？为什么不行？法律就是用来维护所有民众合法权益的。我是林小姐的律师，我的当事人在剖腹产后被恶意对待，导致伤口感染需要2次手术，完全可以被视为家暴。之薇啊，你看咱们都是一家人，这俗话说家丑不可外扬，真闹到法庭上，这事儿它不好看啊。对呀对呀，你婆婆是个要强的人，你把她的脸往地上搁，你让她以后怎么活呀？你们说的有道理，想让我不起诉也行，给你们3个小时时间，从我的房子里搬出去。想把我们赶出去，你做梦！林之薇，你就是个恶毒儿媳，你还停了我的救命药。如果我有个3长2短，你就是杀人重手！什么？林之薇，你把你婆婆的救命药都停了？你怎么能这样？她是你婆婆，是一条人命啊！就是，就算你婆婆有什么不对，你教训一下出气也就算了，怎么能拿她的命开玩笑呢？对呀，太过分了，真没见过这样的儿媳妇。你一个个说的这么好听，那你们倒是把他的药钱给出了呀，全都来道德绑架我干什么？不就是要钱吗？我来出，我也出，天大地大不如人命大，还有我，都是血脉至亲，互相帮衬点怎么了？佩服，没想到你们陈家人真是情深意重啊！既然你们都抢着出，那要不先把我这1年给他出的药费还了吧？不就是点药费吗？能有多少钱？不多，1个月15万，1年180万。多少？什么病1个月要吃15万的药？骗人的吧！我所有的缴费单据都在这儿，你们可以看看。乳腺癌晚期，进口打向药，1个月15万，居然是真的！志伟，你真给婆婆付了180万的药费啊！我这个杀人凶手花180万为你续了1年命，而你是怎么对我的？在我生完孩子最虚弱的时候，在我的床头贴收款码，列出几10项收费项目，1碗白粥要花钱，换个尿布要花钱，就连我妈看孩子都要花钱，甚至我伤口流血你也不闻不问，你有把我当家人吗？嫂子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人之薇多好一孩子，给你交了那么多医药费，你这不就白眼狼吗？之薇，刚刚是大姨没搞清楚状况，大姨给你道歉。桂芬，这事儿确实是你不占理，我不管了。我喊你们来是给我撑腰的，你们怎么倒打一耙？我可不是不讲理的人，这事儿我也不管了。大姨，您先别走，不管怎么样，您大老远过来，不能一口水没喝就走了。建宇，你也是个糊涂蛋，自己的老婆要自己疼，你整这么一出，那后面的日子还咋过？就是啊，建宇，你妈糊涂，你怎么也跟着糊涂起来了？都说婆媳矛盾全是儿子的错，这话放在你陈建宇身上，真是一点错都没有。确实都是我的错。行了，建宇，你也别留我们了，你们家的事儿我们真管不了。等等，大姨、二婶、小姑还有各位亲戚们都来海城了，就先别回去了。晚上我请大家吃顿饭，给大家安排住处。志薇这孩子体面大气，我儿子要是能娶到这样的姑娘，我一定好生护着，不让他受一点委屈。是啊，就是可惜了，遇人不淑。那行，我们就再留1天。我看行。之薇啊，你嫁到老陈家受委屈了，晚上我们凑钱请你。那怎么行？你们大老远过来，怎么能让你们掏钱？就这样定了，志薇，是我们陈家对不住你，应该的。干什么干什么？你们是我亲戚，怎么能胳膊肘往外拐？谁胳膊肘往外拐了？是你自己不讲理，人家给你花了180万啊！那可不是180块，我要是你早感恩戴都把人供起来了。就是白眼狼，我呸！我家可没有你这样的亲戚，
好啊，你们这群势利眼！当年看我儿子考上名牌大学，一个个上赶着要巴结我家，现在看林志威有钱，又去巴结人家，一个个心眼全都长歪了。王贵峰，你还有脸跟我提当年？当年建宇考上大学，你来找我借学费，我二话没说，把家里养了大半年的猪卖了，给你凑了1000多块。就是，当年要不是我每家每户给你凑的那些钱，他陈建宇哪有钱读大学？已经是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。我们走，以后再也不跟他家来往。看来这世上还是明白人多。林志威，你个毒妇，把我们家毁了你就高兴了？你们家是你亲手毁掉的，跟我可没关系。当初我愿意花每月15万的天价试药费给你续命，是看在亲情的面子上。但我给你钱，你却不给我亲情，那这钱我当然就不愿意出了。你胡说！自古以来，婆婆就是要管着儿媳，儿媳也必须得听婆婆的。以前能行，现在为什么不行？别人能行，你为什么不行？因为时代不一样了。以前只有男人赚钱，现在男人女人都能工作赚钱，而且我赚的比你全家加起来还多10倍。全家大大小小的开支都靠我的银行卡，我凭什么还要受你的气？王贵芬，你不能既要花我的钱，还要管我的人。行了，说正事儿吧。我还是那句话，给你们3个小时时间，从我的房子里搬出去。你做梦！你是我陈家的儿媳，你的房子就是我陈家的房子，你休想把我们赶出去！没错，我们就不搬出去，我看你能怎么办。陈建宇，你妈和你弟不懂法，你总懂法吧？难道还需要我跟他们去普法吗？妈，志伟说的对，这套房子是他的婚前财产，他不想让我们住，我们就不能住。要不，我们还是走吧。走哪儿去？出去睡大街吗？就是啊，哥，其他人全向着林志威，但你可是妈的亲儿子，你可不能胳膊肘往外拐。那我能怎么办？房子是他的，他一个电话，警察来了，还是要把我们赶走。你待在这有什么用呢？你真没用，连个女人都管不住。怎么管？他是个活生生的人，他有自己的思想。你倒是去管了，可结果呢？药被人停了，人也被赶走了，害得我也要被离婚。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你怎么跟我说话呢？我是你妈。是，你是我妈没错，可我也没办法了呀。那要不咱们都别走，等警察过来，把我们一网打尽。你个不孝子的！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没用的儿子？他说离婚你就真信呐？都30了，还带着一个女儿，离开了你，谁还会要他？没有男人，你看他怎么活？谁告诉你没有男人，我女儿就活不了？她有手有脚，能赚钱，还有我这个妈疼她。我们一家和和美美，不比带着你们这群吸血鬼强多了吗？没错，林志威小姐长得漂亮，人品好，能力强，收入高，魅力十足。只要她愿意，很轻松就能找到比陈建宇更好的爱人。好啊，林志威，我早就怀疑你跟这个律师有什么不正当的关系，你们是不是早就勾搭上了，才跟我哥离婚的？对呀，怪不得敢离婚呢，说不定你那孩子都不是我们老陈家的种。陈建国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在准备打离婚官司前，我跟顾律师已经好几年没见了。那就是以前见过了。哥，你看你处处为嫂子着想，可他说不定早就给你戴绿帽子了。林志威，你该不会真不是我女儿吧？陈建宇，我在你心里就是这种人吗？志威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……不用再说了。但凡你脑子里有一丝怀疑的念头，那就是对我的侮辱。本想看在你为我说话的份上，给你留点体面，可现在，志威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怀疑你的，我只是被我弟他们给骗了。陈建宇，你不是被他们给骗了，是在你心中，他们的地位始终在我之上。所以你才会因为他们的话对我产生怀疑。没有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。不用解释。我大学选修过心理学，每个人下意识的表现
都是内心潜意识的凸显。陈建宇，你更信任你妈和你弟，所以才会下意识的怀疑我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彻底一刀两断。你好，我要报警，有人非法入侵我的房子，并且拒绝离开。地点在哪里？谁报的警？警察同志，我是律师，是我当事人报的警。这是我当事人的房产证，可以证明这套房子是我当事人的个人财产。没错，这套房子确实是林小姐的个人财产。可他们现在占据着房子不离开，我申请将他们强制驱离。你胡说！这是我儿媳妇的房子，我们有权利住在这儿。她儿子确实是我当事人的丈夫，但他们已经感情破裂，正在走离婚程序，所以他们没有权利再住在这儿。你好，经过我们核实，你们确实涉嫌强行入侵他人私人住宅，请立刻搬离。你这警察肯定是跟他们一伙的。对不起，警察同志，我妈她没什么文化，不懂法，我们这就搬走。妈，你别冲着警察胡说八道，会出事的。哥，我们真的只能搬出去了吗？搬吧，没有别的办法了。既然你们已经协商完毕，那我们就走吧。谢谢警察同志。哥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啊？哎呦，你说这都什么事儿啊？我都一大把年纪了，还要被恶毒儿媳赶出家门？妈，你少说两句吧。怎么儿媳妇把婆婆赶出家门了？这也太过分了！干嘛不让我说？他林之威能做出这种事儿，还不让人说了吗？妈，我们快走吧，我刚刚租了个房子，等会儿晚了不好搬了。行，那我去开车。毕竟是3年的感情，林小姐有些伤感也很正常。不，我没有伤感，我只是庆幸能早早的看清他们一家的真面目。林小姐洒脱，材料我已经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起诉离婚。都是老同学，叫林小姐有点太生分了，以后就叫我名字吧。好啊，那你以后也别叫我顾律师了。微微，小顾，吃饭啦！来了，妈。哥，你就带我们住这种地方啊？有的住就不错了，城里房子那么贵，像林志威家那种大3居，租下来1个月至少得5000多，我们哪住得起？咋了？离了林志威，我们一家就活不下去了吗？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行了，人家林志威跟你同等学历，为啥他能买得起房，你买不起？说到底还是你没出息。好了，你们把家里收拾一下，我一会儿去买点东西。不行，这个牛奶添加剂有点多，不能给咱女儿喝。好啦，一下午功夫你都跑了10几家超市，看了上百款奶粉了。给我宝贝女儿喝的奶粉肯定要最好。行，都依你。明天上午民政局见。小牙妹妹，你给我个地址，明天我开车去带你兜风，好不好呀？呀，建国哥哥，你有车啊？那当然，我这车可是全款买的，没有贷款。建国哥哥真有实力，人家想吃海鲜。行，我带你去吃298一个人的海鲜自助。建国哥哥你真好。哥，你怎么了？林志威让我明天去民政局离婚。离婚？你同意了？哥，你是不是傻？他让你离你就离啊？那不然怎么办？亏你还是大学生呢，怎么一点法律又不懂？
可是听说了，离婚是可以分夫妻共同财产的。林之薇那么有钱，你随便分一点，不就够咱们一家生活了吗？对啊，建宇，建国都25了还没娶着媳妇儿，你这当哥的怎么不知道帮衬帮衬？我知道夫妻共同财产，可他那房子是婚前财产分不了，他结婚后的收入我也不知道有多少。你呀，真是蠢到家了！你不知道就让法院去查，怎么能直接就离了呢？再说了，你还可以跟他争孩子的抚养权啊！没错，反正不管怎么样，想离婚可以，得拿钱来。哥，明天你就别去民政局了，我跟妈去跟他好好掰扯掰扯。这主意好，就我跟建国去好好会会林之薇那个贱女人。之薇，怎么样？他同意了离婚了吗？他同意了，明天上午去民政局。陈建宇这孩子倒也算爽快，能直接协议离婚当然最好。希望陈建宇能保留最后一丝体面，但如果他们想闹的话，已经统计好了，这些被他们偷走的首饰加起来一共价值32万。这个金额，如果你要追究，足够把他们都送进去蹲5年以上。就当再给他们最后一次机会。如果他们愿意好聚好散，这事儿就这么算了。但他们要闹的话，那我就让他们好看。陈建宇呢？我哥没来，我们来跟你谈谈。我跟你们有什么好谈的？当然有的谈。林之薇，你别欺负我们不懂法，离婚是可以分夫妻共同财产的。你想让我哥净身出户，门儿都没有。你们确定要跟我分夫妻共同财产？你们确定要跟我分夫妻共同财产？那当然，林之薇，你就是欺负我们家建瑜心软，不想跟你撕破脸，所以才敢骗他签这份净身出户的离婚协议。就是，我哥好说话，我们可不好说话。我们今天来，不但要跟你分夫妻共同财产，还要跟你争孩子的抚养权。我看过你们家的银行流水，结婚3年所有支出都是之薇出的，还有那180万的医药费，现在居然还有脸来分财产，争孩子的抚养权。你们也太不要脸了！哎，看那两个老板怎么了？不知道，好像是在吵架，花人家女方的钱还要分财产，这不是吃软饭吗？就是最看不起吃软饭的。大家别被这个贱女人骗了，她这人十分恶毒。作为我儿媳妇，居然把我的救命药钱给停了，分明就是想害死我！什么？这确实有点恶毒了。不光如此，他还婚内出轨，那个男的就是他姘头。你说哪个男人能忍生老婆给自己戴绿帽子？这确实不行，必须离婚分财产。大家别被他们骗了，我女儿不是那样的人。妈，你身体不好，别跟他们吵，让我来。陈建国、王贵芬，我再问最后一遍，你们是否确定要跟我分财产，要跟我争孩子的抚养权？那当然了，对付你这样的恶毒儿媳，必须争。非常好，希望你们不要后悔。林之薇，你少吓唬我们，我们才不会后悔。喂，我要报警，有人偷了我价值30多万的首饰。林之薇，你干什么？你们懂婚姻法，不知道懂不懂刑法？什么刑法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陈先生要是听不懂，我可以帮你科普一下。偷盗价值30多万的首饰，属于数额特别巨大的范畴，按照刑法将被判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，甚至无期徒刑。什么？他们偷了30万的首饰？这下怕是要完蛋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我们什么时候偷30万的首饰了？既然你们不记得了，那我帮你们回忆一下。你们从我的当事人家里共偷取钻石戒指1枚，蓝宝石项链1条，珍珠铂金耳坠2个，翡翠手镯2个，铂金胸针2枚，共计总价值32万。这里是所有的购物发票。切，你吓唬谁呢？就算我们真的拿了那些首饰，那也算不上偷。没错，当时她还是我嫂子，她的东西也就是我哥的东西，我们拿我哥的东西怎么能算偷呢？你们还真是天真啊！即便那些真的是夫妻共同财产，你们也不能随便偷。更何况
那些首饰全是我当事人的婚前财产，你们所做的这一切，足以让你们牢底坐穿。请问是谁报的警？警察同志，是我报的警。警察同志，我是律师，这位是我的当事人。他们两位是嫌疑人，我怀疑他们偷了我当事人价值32万的首饰。你们有证据吗？警察同志，你别听他们胡说，我们没有偷东西。对，我们没有偷，他们是诬告。警察同志，我们有证据，这些是我当事人所有失窃物的购买发票，案发时间是从5天前到昨天中的某个时间点。这段时间里，嫌疑人全程在我当事人家中，我有理由怀疑是他们偷了我当事人的首饰。警察同志，你可不能听他们的一面之词啊！这个简单，只要查一下你们的银行流水，很快就能找到你们把首饰卖到哪儿去了。对警察同志来说，完全没有难度。这位律师说的对，这种事情查起来非常简单。如果真是你们偷的，现在主动承认并指认赃物的去处，或许还能宽大处理。警察同志，可她是我儿媳呀，我拿我儿媳的东西也算偷吗？况且那些首饰，我们也就只卖了20多万，哪有32万那么多？首先，被盗物品价值不按你们出售的价格算，那些发票足以证明首饰的价值。其次，我当事人跟他儿子是3年前结的婚，而那些首饰全是他婚前买的，所以那些首饰是我当事人的个人财产，跟你们陈家没有任何关系。你们涉及重大盗窃案件，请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林小姐，他们都已经交代了，那些首饰是他们偷的，我们将会对他们提起公诉。谢谢警察同志。志伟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警察把我妈和我弟抓起来了？你应该去问他们到底做了什么。他们虽然没什么文化，但本性都是好的。他们能做出什么违法犯罪的事儿？志伟，是不是这个律师搞的鬼？他们本性都是好的，所以我跟他们发生了矛盾，是因为我本性是坏的吗？我不是这意思，我就是怕你被律师给利用了。你也知道，很多黑心律师为了赚代理费，都会把简单的问题复杂化。所以到现在，你还认为你妈和你弟都是好人，都不会犯法，对吗？我从小就跟他们在一起，他们什么样的人我能不知道吗？志伟，求求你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好吗？行，那我就告诉你，他们偷了我价值32万的首饰，你还认为他们都是好人吗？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他们从小到大连一根针都没有偷过，怎么可能偷30多万的首饰？志伟，这里面会不会有什么误会？没有误会。陈建宇，我倒有点很好奇，我昨天明明约了你来民政局离婚，为什么你不来，反而是你妈和你弟来的？我早找面试去了，就让他们来的。陈建宇，你知道吗？平时你一撒谎，眼神就喜欢乱飘。我算了，或许我早该意识到，你本性就是这么一个没有担当的人。对不起，我本来是想直接来离婚的，是他们说可以分夫妻共同财产，还可以争夺孩子的抚养权。我拗不过他们，所以就让他们来了。所以，即便这3年你吃我的住我的，我还帮你妈交了180万的医药费，你依然认为你有资格分我的财产？我没有。志伟，你听我说，这真不是我的本意。而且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我妈跟我弟，他们还被关着呢。你看能不能先把他们放出来？陈建宇，你做什么春秋大梦呢？
他们偷了我30多万的首饰，他们自己都承认了，你还替他们辩解，你脑子呢？什么？他们承认了？难道他们真的背着我偷你的东西？我真笨，我早该发现他们有问题了。所以，你现在明白了？志伟，我都明白了，可他们是我最亲的人啊！你能不能想想办法，帮帮忙，放他们出来？你现在说这些已经晚了。昨天晚上发现首饰被偷的时候，我还准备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如果你能老老实实来跟我协议离婚，我就不打算追究了。只可惜你没来，所以是你亲手把他们送进监狱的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志伟，我答应跟你协议离婚，我什么都不要了，你撤诉好不好？我妈年纪大了，身体不好，她不能坐牢啊。陈建宇，这几天你认错的次数比之前3年加起来还多10倍。对不起，是我混蛋，一切都是我的错。我只想请你看在我们3年夫妻情分上，帮我最后一个忙，行不行？我一定会把这32万还上的。现在已经不是32万的事情了，陈建宇，最后一次机会被你自己亲手浪费了，一切交给法律吧。林志威，你真的要赶尽杀绝吗？林志威，如果你不放过我家人，我也不会放过你。离婚协议我绝对不会签，我要给你打官司，我要给你争财产，我还要给你争孩子的抚养权。尽管放马过来。志威，你不用担心，有我在，你输不了。谢谢，我没有在担心这个，我只是在想，原本我爱过的那个陈建宇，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其实换个角度，陈建宇有这样的妈，这样的弟弟，在这种家庭环境下，还能成长到现在这样，已经十分难能可贵了。是啊，可能是我要的太多了吧。不，志威，爱情需要的是本身就般配，而不是逼自己去兼容。你这么优秀，当然值得更好的人。你说的对，是他配不上我，我没必要怀疑自己。建宇，你终于来看我了啊！你快救妈出去吧，妈不想坐牢啊！早知道怕坐牢，为什么要去偷呢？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妈呢？要不是她含辛茹苦把你养大，你能有今天吗？是我造了什么孽，摊上你们这样的妈和弟弟？哎呀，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！生个儿子娶了媳妇就忘了娘啊！不啊！够了！我本来跟林志威一起过得好好的，你们一来就闹得鸡飞狗跳，现在婚也离了，我的工作也丢了，就连你们都得去坐牢！你个没良心的东西！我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供你读大学，你反倒嫌弃起我来了。我管林之威，那不也是为你好吗？你回村里看看，哪家的儿媳妇敢对婆婆说一个不字？哪家不是老爷们当家做主？就你是个没用的软蛋，整天被媳妇管着，像什么样子？为我好，你什么都是为我好。可结果呢？我老婆没了，房子没了，工作没了，还欠着一屁股债，现在还得来捞你们出去，这就是为我好吗？行了，哥，你别说了，妈也不容易。要不是你没出息，妈至于穷到去偷林之威首饰吗？你呀，还是好好想想怎么把妈救了。你说那些首饰都是妈偷的？对呀，所以你一点都没参与？对呀，妈虽然给我买了辆车，但我根本就不知道钱是哪来的，所以我跟偷东西这事儿没有关系，都是妈偷的。陈建国，你居然还要把所有的事都甩到妈头上，你还是个人吗？这是妈自己想到的办法，我也拗不过她呀。你还是想想怎么把妈救出去吧。建宇，你会救妈出去的，对吗？警局传来消息，
陈家母亲抗下了所有偷窃罪名。陈建国被批评教育了一番后放回家了。陈建国可真是个大孝子啊！不知道陈建宇现在是什么心情？建国哥哥，你昨天为什么没来啊？人家等了你2个多小时。小丫妹妹，我昨天临时有个大生意要谈，没来得及跟你说。你放心，明天我一定带你去海鲜自助。谢谢建国哥哥，等你哦。么。建国，你把你那辆车还有这手机都卖了吧？我再想办法凑一点，给林志威还上那32万，争取让妈从轻处理。不行，我明天还要跟小丫妹妹去约会呢，没车怎么行？咱妈为了救你出来，宁愿自己坐牢，你怎么能不管她呢？那不关我的事儿。你是我们陈家长子，名牌大学毕业的高材生，妈在你身上花了最多的心思，当然得你自己去救。反正我的车是不会卖的。陈建国，那是咱妈呀！你能在外面逍遥，都是因为她替你扛下了罪名啊！那咋了？你敢打我！林志威，陈先生，冷静。志威，你们两个在一起了吗？不关你的事。志威，我不是来吵架的，我想求你件事。志威，我想求你给我妈签谅解书，但我现在没那么多钱，赔不起你的首饰。这是一张32万的欠条，年利息10%，希望你能相信我最后一次。志威，求求你再相信我最后一次吧，这个钱我一定能还上的。陈建宇，你应该清楚，我在乎的不是这32万。我知道，可其他的，我实在不知道还能给你什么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现在就可以跟你去民政局协议离婚，我净身出户，不要孩子抚养权。不够，如果去打官司，我同样能得到这些。你不能拿我已经有的东西做筹码。那怎么办？反正我的一切都在这里，你想要我做什么，我都愿意。我的条件很简单，陈建国不应该逃脱法律的制裁，我要他接受应有的惩罚。志威，我妈绝对不会同意的，她宁愿自己坐牢，也不会让我弟去坐牢。那是你的事，跟我没有关系。条件我已经开出来了，如果你能做到，我可以签这份借条，并且开具谅解书，否则一切免谈。妈，我去求了林志威，他答应出谅解书，但条件是让你把真相告诉警察，让我弟也坐牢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建国还没结婚生子呢，怎么能坐牢？妈，如果林志威不谅解，以你的罪名，至少要关10年啊！你怎么能扛得住？我不管，林志威是你娶的媳妇儿，你就要管到底。反正建国肯定不能坐牢，你也得把我救出去，不然就是不孝。妈，你到底想让我怎样？我就是个农村出来的普通大学生，我的能力实在有限啊，我真的没办法了。男子汉大丈夫，哭什么哭？我反正不会让建国来坐牢的。你要么想办法救我出去，要么就看着我在牢里坐到死。陈建宇，你想做什么？陈建宇，你想做什么？你回来，快回来！你好，我想查一下这张银行卡里最近1周的流水。请问你跟户主是什么关系？户主是我妈，这是户口本。好了。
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是不是在3天前的下午5点15分收了一个这样的戒指？是有这么回事儿，怎么了？这个戒指是我跟我老婆的结婚戒指，我想查一下当时的监控录像，看是谁卖的。对不起，我没有权限查看监控录像。这个戒指是赃物，你们收了它会有法律风险的。真的吗？店长，出事了！这位先生，请跟我来，我带你去看监控。谢谢。可以了吗，先生？我们可以保证，我们并不知道这是赃物。我相信你，你把监控拷贝给我一份，我要去报警。好的。是时候结束这场闹剧了。志伟，我可以让陈建国接受应有的法律惩罚，希望你能遵守承诺，出具谅解书。志伟，我可以让陈建国接受应有的法律惩罚，希望你能遵守承诺，出具谅解书。如果你真能做到，我当然会遵守承诺。好，等我。没想到陈建宇还算有点担当，想不想去看场好戏？好啊。你好，我要报警。你好，先生，请说明具体情况。我要举报我的弟弟陈建国参与盗窃价值30多万元的首饰。先生，我再跟你确认一下，你确定要举报你的弟弟参与盗窃吗？是的，这是我搜集到的证据。请稍等，这个案件案金额巨大，我需要通知领导。陈先生，又见面了。警察同志，之前的案件中，我妈说所有首饰都是她偷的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我弟弟也有参与，并且可能是主谋。U 盘里有证据。陈先生，根据监控视频来看，您弟弟一个人完成了销赃任务，极有可能是主谋。我们现在立刻出动警力将他捉拿归案。谢谢。志伟，我弟弟很快就会被捉拿归案了。我知道，这是谅解书，谢谢。但我只谅解你母亲，不谅解你弟弟。我明白，我弟弟确实不值得谅解，就让他在监狱里好好反省反省吧。陈建宇，如果你一开始就这样，我们可能不会走到这一步。事到如今，我也不奢求你的原谅。这几天我也想明白了，以前我总想着自己是村里第一个大学生，家里人供我读大学不容易，我想尽可能的回报所有人，让所有人都满意。只是，我不但做不到让所有人都满意，还忽略了身边最重要的人。两位，事已至此，便各自安好吧。各自安好吧。我们先走了，别忘了明天民政局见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没有违法犯罪，凭什么抓我？是你在害我！志伟小心！志伟小心！志伟，志伟！顾晨宇，顾晨宇，快叫救护车！志伟，我没事。他要是有什么事，我让你偿命！林志伟，你个贱人，你果然跟他有一腿！哥，你看到了吗？他们俩真的有一腿啊！林志伟给你戴绿帽子啊！你闭嘴！哥，你吼我干什么？都是林志伟搞的鬼啊！他不但绿了你，还帮警察抓了我，他是我们家的大仇人啊！你闭嘴！是我帮警察抓的你。你抓我！你竟然抓我！
近日，一起涉案金额高达30万的盗窃案在本市法院公开审理，嫌疑人陈某国因盗窃金额特别巨大及故意伤害罪2罪并罚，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。嫌疑人王某芬盗窃金额特别巨大，但受到被害人谅解且积极赔偿，从轻处罚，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。15年，他也算是罪有应得了。他那一下差点砸断你的脊柱，医生说，要是力道再大一点，你这辈子就站不起来了。15年我都觉得少了。我这不是没事吗？扶我起来，我要做康复训练。好。你们两个鬼鬼祟祟的干什么呢？妈妈，我跟爸爸来给你送饭。让我看看你们做了什么好吃的。老婆，你小心点儿，别伤着我们宝宝。欠块已还清，请查收。这个陈建宇倒还算有点担当。是啊。林总，有个人来面试经理岗位，我们觉得他能力很强，资历也够，你看要不要亲自面试？看什么呢？你要去亲自面试吗？去，当然要去。公司发展不能放过任何一个人才。好，我陪你。我也要陪妈妈去。史威，怎么是你？陈建宇先生，面试开始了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这家公司的新任副总裁林之威，请陈先生介绍一下自己。林总好，我叫陈建宇，3年前从前公司离职后，进入腾云集团，从市场专员做起，一路做到经理位置。这几年来，我会更接纳。以上就是我的自我介绍，我相信我能胜任贵公司这份市场经理的工作。我也相信，欢迎入职，从一个新的起点开始你的人生。谢谢林总，我会努力的。妈妈，饭都凉了，你什么时候去吃啊？好，妈妈这就去。